新年第一天聊一聊新卡宴的通病。第一天就有2台卡宴漏水的问题我现在逐一的告诉大家哪里漏水，什么原因，要换哪些东西。接下来看一下水泵漏水，大多情况下2个地方，一个是真空腔内部漏水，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地方漏水了。那这个地方漏水的话，基本上很少，它不会非常大。那如果是真空漏水的话，它不会引起高温，为什么？看一下这个结构就知道，没有真空施压的情况下，这个叶片是不是特别大？我新的真空给它施压了，那么它的叶片就变小，有没有？我只要把真空一换掉，立马就缩回去。那么缩回去的情况下，它是大流量的，叶片录得多，大流量，弄出来的时候小流量。所以说，在真空里面漏水的情况下，它只会影响发动机故障灯量，爆涡轮增压故障，它不会引起发动机高温。这一点大家知道一下接下来换的是什么？第二个配件，热力滑。热力滑的话，2个地方漏水点，一个是这个部分，这个轴转换轴，看一下转换轴经常这样吸来吸去，转换来转换去，这个轴会漏水，这是一个。另外一个的话就是真空这个膜里面漏气了，它也会影响这个不工作，这个如果坏掉影响高温。第3个就是我们说到的这个电磁阀。为什么要换电磁阀？大家有没有研究过我告诉大家看一下，真空是受这个阀来控制的，从而控制这个水泵。那么我们如果这个真空里面有了环动液，从它的屁股后面泄压的地方漏出来，那它里面会产生叠加。电磁阀是通过电池吸合那么它里面会卡滞，要么常开，要么常闭。所以说呢，这个也要一起更换的原因在这里那水泵如果现在更换有了更新的产品，区别在哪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新的，有没有看到？这个是旧的，新的上面是1、2、3、4、5、6个螺丝，旧的上面是4颗螺丝的。所以说呢，连这个叶轮要一起更换。这个旧的因为没办法装，所以只能叶轮一起更换。还有接下来的，告诉你节温器也一起更换的那都是智商税因为他不懂。节温器如果不报故障的话，根本没有必要一起更换，要么你钱多烧的，要不然的话被人忽悠。还有一个就是记得做完这一套的话，我们的真空管内部一定要用清水清洁，再用气枪给它吹干净，把里面环动液的结痂一定要吹干净，清洗干净，要不然的话，就算这一套换完了，它也会照样报故障码。